下，单一音效立刻变成环状效果。现在这款音效处理器却被诈骗厂商给盯上，看起来是用过的行动电源，然后长得跟我们产品还蛮像的啦。在国内外电竞赛中崭露头角，就连柯市长也曾经体验过。这家厂商主要生产音效改善器，卖到日本、香港、美国等地，好不容易建立起市场知名度，但诈骗商盗用官方图片跟影片排版风格都雷同，变成一页式的网站。除此之外，还打起限时促销，狂刷评论，导致有500多人受骗购买。就我们的官网的照的字，我们产品的原来拍摄，它是等于直接接我们官网产品的图直接贴上去。实在不堪其扰，创办人还自己掏钱实际下定盗版商品，就连邮差都提醒他们这家报关行可能是诈骗，但就为了和诈骗厂商宣战，除了写了篇长版开箱文，即便这假商品价格低于他们的1/3，开放消费者可以拿着假商品来换取真货。因为如果消费者因为这个东西买到这个产品，发现这个是什么鬼东西，是什么电源，那它会影响到我们的商誉。实际比较产品正版的音效处理器，外形黑长条，有曲线设计，3400多元；而假的商品是行动电源，黑色方形，价格1000元出头。我觉得价格是个很大的诱因，所以我觉得应该还蛮多人会因此而想说贪小便宜的。那如果他的评论可能很少的话，我可能就不会选择做购买。消保官提醒，现在一页式诈骗大多没有联系方式，被诈骗之后难以求偿，也找不到人联系。厂商除了捍卫自己的商誉，民众也要仔细分辨，才不会花小钱反而受骗上当。TVB 的新闻花正生、杨雅玲台北报道。